好，接下来的话，我们再来看一下这个选择器里面还有更高级的用法，是吧？更高级的用法是什么呢？啊，我们刚才说到的类选择器啊，还有更高级的用法是什么呢？关于这个，还有一个什么呢？层级选择器，是吧？层级选择器是什么意思呢？就是说它可以什么？限定一个范围，是不是这样的？限定范围啊，那么一层一层的这种选择啊，层级选择器，这个也是非常常用的啊。它是什么呢？它不是一个什么呢？另外。它不是什么相对于什么类选择器的一种独立的选择器，它是什么呢？配合的来使用的啊，配合来使用的一种选择器啊，层级选择器。好，我们来看一下啊。那么层级选择器的话，一般什么呢？可以配合什么呢？标签选择器和类选择器一起用啊。好，比如说我来再来新建一个页面吧，新建一个页面啊，006。好，这里新建一个 H5 文档啊。那么的话，假如说我这个地方的话啊，用什么层级选择器什么意思呢？比如说我这里来一个什么呢？来一个 DIV 啊，好，来一个 DIV 啊 ，DIV 里面，比如说这里面有一段文字是吧？里面有一段文字啊，好，有一段文字的话，那么的话来一段文字过来吧，比如说这里面层级选择器啊。好，复制一下啊。好，那么这个 DIV 写好了，写好之后我们来给它样式是吧？给它样式啊。好，那么给它样式的话，那么用 style 标签啊，里面写样式啊。如果说我这个时候再用什么呢 ？DIV 选择器的话怎么样？会选择什么呢？所有的 DIV 吧，是吧？这个时候就是不是一个很好的选择啊。比如说我可以什么呢？就刚刚说的最常用的选择器什么？类选择器吧。比如说我可以给这个 DIV 给它一个使用一个类选择器是吧？假如说这个地方我可以给它一个我定一个 box 啊这样一个选择器是吧？这一个类选择器是吧？根据比如说这里面是 font size 是等于什么呢？假如说是 font size 是 20px 是吧？ 20px， 然后的话。给它来一个什么呢？行高是吧 ？line height 给它来一个30px， 是不是可以啊？啊，行高啊，好，然后的话来看一下啊，那么是这样一个 DIV 是吧？啊，这个文字少了啊，文字少了，我们多给点文字吧。好，刷新一下是吧？那么类似这样子的是吧？好，那么的话，如果说我再给点东西啊，给它，比假如说这个行高给多一点，给40，是不是这样的？40啊，啊，刷新一下，那么大概是 line height 啊，这个的话，这个东西还没怎么样，还没跟它进行关联，是不是这样的？啊，还没关联啊。好，关联的话是什么呢？关联的话需要什么？需要 class 等于什么呢 ？class 等于一个什么 box 吧 ？class 等于 box 啊。这个时候的话，他们之间才什么关联起来了啊？好，关联起来啊，刷新一下。那么这个时候怎么样？才加上去了吧？好，同时的话，我再给它一个什么 text indent 是吧？那么就是首行缩进吧，是吧？然后是假设是 40px 啊。好，好，这个就是什么呢？首行缩进啊。好，那么这么写完之后，假如说我想针对这里面的某一些文字做一些样式，是不是这样的？做一些样式啊。作为样式的话，比如说我想着说，我想给这个元素啊，给这个元素加点样式，是不是这样的？给元素加点样式的话，我可以怎么做呢？我可以在这里面用标签，是吧？比如说这里面来个 span 标签，是不是可以啊？啊 ，span 标签啊，用 span 标签把它包起来，是不是可以啊？啊，包起来之后，那么这样包起来之后，默认的是没有什么样式的，是吧？这个元素是没有什么样式的吧？啊，是哪个元素啊？元素下的子元素啊。把这个子元素包起来吧，是吧？好，默认是没有什么样式的，是吧？好，默认是没有什么样式的。我现在想给它点样式，是吧？那么我可以什么？是不是可以这么写啊 ？span 是不是可以给它样式啊？好，那么你这么写是不是又有问题啊？你这个 span 是不是怎么样？如果说其他的 DIV 下面如果还有一个 DIV 是吧？它里面又有什么 span 的话，是不是也会影响到啊？是吧？那么我就想什么样呢？比如说这个 DIV 是另外一个啊 ，box 2吧，假如另外一个这个 DIV 是吧？
我这么写十判的话，这个十判是不是会影响到他，也影响到他，是吧？我现在只想设置他的样式啊，这个时候的话就可以怎么样呢？用层级选择器啊，这是什么意思呢？这个是点 box 下面的 span， 明白没有？啊，这个点 box 指的谁啊？指的是他，是不是这样的？他，然后空个格，明白没有？空个格，然后它里面的什么 span 吧？啊，它里面的 span 啊。好，它里面 span， 假如说我来一个 color 啊，假如说是来一个 color， 假如说来一个 red 吧，是吧？然后来一个，可能说是font weight， 这是什么？设置加粗的吧？来一个 bold， 是不是这样的？好，再写完之后我们来看一下啊。那么这里面有两个 div， 是不是这样的？啊，我来刷新一下，是吧？好，那么这个 div 怎么样？就是影响到了吧，是吧？啊，这个 div 影响到了啊。那么下面这个 div 是什么呢？我给它的类名是什么？类名是什么？是 box 二吧，是吧？不会影响到它，是不是这样的？是啊，啊好，这个的话就是什么？这是一个类选择器，这个是什么？这就是一个什么层级选择器吧？啊，层级选择器啊。假如说我里面再想其他的样式，比如说我再想给比如说再来一个子元素吧，这个子元素我又想给什么呢？防止命名冲突啊。假如我想什么呢？把它也强调一下，是吧？那么这个时候我想给另外一个样式，如果我给 span 的话。如果我给 span， 它是不是和上面一样的样式啊？是吧？给 span， 那么再看一下啊，我刷新一下，是吧？那么这个防止命名冲突这几个字是不是跟它是一样的样式啊？但是如果我现在想让它的样式啊，它也是强调，但是跟它也不一样，是吧？我可以怎么做呢？我是不是可以换标签呢？啊，换什么标签呢？那么我们前面学到那几个标签啊，比如说这个 em 标签，是不是可以啊？啊，前面用了哪几个 em 标签啊？那么这个 em 标签我们可以这么用啊。那么 em 标签是表示什么？表示什么语气强调词吧？但是我们实际用的时候不这么用啊，就随便用就行了啊，没有说非在强调词的时候才用这个啊。你想用这个就用啊，是这么用的啊。比如说这个时候是 em， 是不是这样的？ em 的话，我想给它另外一个样式啊。那么 em 默认的是什么？是倾斜吧？是吧？好，那么这个时候我还是用什么层级选择器吧？那么还是什么呢？点 box 下面的什么 em 吧。好， em 啊，假如说我不想它加，不想它倾斜，是不是这样的？我不想它倾斜，我怎么样？封它什么呢？ style 是吧？ style， 然后给它一个什么呢？ normal 吧， normal， 是不是这样的？那么它就不倾斜了吧。同时我想什么？给它一个封它 weight 是吧？或者其他的强调吧。假如我想给它一个下划线，是不是可以啊？是吧 ？text 的 decoration 怎么样？给它一个 underline， 是不是下划线呢？啊，下划线啊。好，同时我还想什么？给它加粗一下，是不是可以啊？啊 ，font weight 是吧？然后来个 bold， 好。好，同时的话，我想给它另外一个颜色啊，比如说 color 是什么嘞 ？color 啊 ，color 给它来一个什么嘞？来个 pink， 是不是可以啊？啊，好，这写完之后，那么这个是什么样呢？就是针对 em 的一个选择，是吧？ em 的一个设置啊。好，我再来刷新一下，是吧？那么这个 em 是不是这个样子的，是吧？那么是粉色，然后是加粗的，而且有什么下划线吧？啊，好，这么写的话是什么呢？是不是可以什么精确定位啊？不会影响到其他的，是吧？不会影响到其他的啊。好，这是关于这个层级选择器啊，层级选择器啊。好，那么层级选择器的话怎么样呢？它是什么？它是一般什么配合什么这个什么标签选择器，一般是配合层级选择器一起用吧？啊，所以说我们一般是什么写标签选择器的时候，一般是和层级选择器一起用，一般是什么不单独使用吧？啊，不单独使用啊。比如说我这个 span 我一般不单独使用啊，这么用的话会影响所有的 span， 是吧？那么我就什么呢？把它怎么样和这个层级选择器一起用，是吧？那么这个span是不是限定在什么呢？这个 box 里面的，明白没有啊？好，一般是这么用啊。标签选择器一般是用在什么呢？层级选择器里面啊，不要单独使用，是吧？那么有个别的地方会什么？会单独使用啊，个别的地方会单独使用啊。这是关于这个啊层级选择器啊。好，层级选择器里面，那么还有什么呢？我们刚刚介绍的那个什么呢？刚刚举了一个例子，比如说这个淘宝网是吧？
淘宝网里面它里面啊，再来演示一下啊，比如说点右键是吧，然后点检查啊，检查之后然后的话在这个里面看一下它的样式啊，这里面这些样式我点这个样式名啊，点过去之后，那么它里面是什么，是一行的是吧，这种一行的我把它点个格式化是吧。好，格式化大家看一下，这个里面的选择器是什么，这个是类选择器吧，啊，像这种的话是类下面的类是什么，属于什么层级选择器啊，这个里面就是层级选择器啊，层级选择器，比如说这里面是吧。好，那么的话我们这个地方写的什么呢，选择器是不是只有两层呢，是不是有两层呢，好，那么三层是吗，四层是怎么一回事呢，比如说我这里面再来一个 DIV 是吧，好， DIV 里面假如说又有东西是吧，比如说这个 DIV 里面又有一个啊，好，那么再来看一下啊，如果说这个我这个里面再有 span 是吧， span 里面假如说我这个标签不够了，我再来一个 span 啊，这个地方再来一个 span， 再来一个 span 啊，好，这个 span 把它包起来，是这样的，那么我什么都不写的话，这个 span 这个子元素怎么样，也会按照刚才的样式显示吧，这个子元素和它是一样的，是不是这样的。好，假设这个时候我标签也不够用了，比如说我几个标签全部用完了，但是我也希望这个 span 呢和这个 span 怎么样，样式不一样是吧，那么我可以怎么样，给它一个样式名吧，啊，给它一个样式名啊，给它一个样式名的话，比如说我再给它一个 class 等于什么呢，这个span 02是不是可以啊。好，那么 span 02的话，我在这个地方是不是可以写个 span 02的样式啊，点 span 02是不是可以啊，是不是可以是吧。好，点 span 02的话，那么我们一般这方这个点 span 02的话，我们有时候怎么样，有时候为了防止怎么样，它跟其他的比如说我在其他地方写了一个 span 02，那么这个时候是不是容易冲突啊，啊，容易冲突，那么我可以怎么样呢，那么是什么，这个是什么，点 box 下面的点 span 02，这个明白没有，点 box 下面的点 span 02就是指的什么，指的这个 span 吧，啊，不是指的其他的 span 啊，点 box 下 span， 那么这个是什么，两个类组成的一个层级选择器吧，两个类组成的一个层级选择器啊，那么也可以这么写是吧。那么这个时候假如说我想怎么样呢，我想跟这个有所区别，假如说它的 color 是什么呢，它的 color 是blue 是吧，那么这个 span 是不是跟这个 span 有所区别啊，是吧。好，这个时候再来看一下啊，刷新一下，那么这个是不是变成这个样子啊。好，这个是什么呢，就关于这个啊，这个是两层是不是这样的，我们这里面都是两层吧是吧，那么三层的话就是什么，在里面再嵌套的话就有三层，明白没有啊，三层嵌套啊，比如说 DIV 里面再有 DIV 里面嵌套再嵌套 span， 是不是就有三层关系啊，那么你就可以写三层啊。好，那我这里要强调一下，就是说我们这个层级选择器啊，这个种层级选择器最好是什么呢啊，不要超过什么呢，不要超过四层啊，大家看一下这里面最多有几层呢，一个两层三层四层吧是吧啊。好，那么我们最好是不要超过四层啊，不要超过四层啊，超过四层的话相当于什么呢，这个是什么，性能就不高了啊，性能就不高了，后面我们再说到什么呢，性能优化的时候会说到啊，来看一下它这里面的啊，这个里面一二三四层吧，这个有四层啊，一二三层是吧，三层啊。好，那么那个淘宝网是什么呢，它是应该是属于国内数一数二的这个网站吧是吧，它里面的这个前端应该是做的比较好的啊，我们可以参照一下学一下它们里面的一些写法啊，它里面看见没有，这个全是类选择器吧，这个是四层看见没有，前面是三个类，这后面是一个标签选择器吧， label 是吧啊，这样子的。好好，这个就是关于层级选择器啊，其实也不难啊，就是什么里面的什么是不是这样，这个意思啊。好，这是这里面的一个层级的选择器的用法啊。好，接下来的话我们来看一下其他的一些用法啊，其他的还有一些选择器啊，还有什么选择器呢，就是关于这个主选择器啊，主选择器是什么意思呢，就是说我们在跟那个什么呢，比如说我们有一些啊，
这个类它里面有公共的一些样式，然后有什么呢，有又有个别的样式啊，这个时候的话我们就可以用到主选择器啊，主选择器。好，来看一下这个主选择器是什么意思啊。好，好，再来一个吧，这个是层级选择器啊。好，那么的话层级选择是什么意思呢，比如说我这里面有三个DIV 啊，有三个 DIV， 比方说就是分别这三个 DIV 呢，那么是他们的什么呢，类名是 box1 box2 和 box3 啊，那么这个时候的话就有一个简略的写法，比如说我 box 第一个 DIV 的类名是 box01 啊，我可以这么写啊，点 box01 啊，这么写是吧，然后按一个 tab 键，那么这个是什么呢，是不是直接生成这样一个东西啊，是吧啊。好，那么这是这是 DIV 啊，这是第一个 DIV 是吧。好，那么比如说是第二个 DIV 的话，它的类名是 box2， 那么我怎么写呢，点 box02 是吧，按一个 tab 键，是这样的啊。好，这是第二个 DIV 啊。好，比如说是点 box03 是吧，然后 tab， 那么这是第三个 DIV 啊，这是第三个 DIV 啊，第三个 DIV。 好，那么这么写完之后我们来看一下，那么是我们实际上是把类名写上去了吧，没有给它样式是吧。好，给它样式啊，我再来给它样式。好，那么给样式的时候，假设说我什么意思呢，假如说怎么样，比如说这个 box 一啊，点 box 一的话，零一的话，它的样式是什么呢？比如说它什么呢？这个封的 size 都是，假如说都是20 px 啊，然后 line height 都是也是什么呢？假如说是再来一个 line height 啊，或者是 text indent 吧啊。好， text indent 假如说就是 text indent， 这个是首行缩进吧？假如说就是40是吧？40 px 啊。好。然后它的 color 啊， color 假如说是这个 color 啊， color 假如说它的是 red， 是不是这样的。好，那么的话这个是 box 01是吧。好， box 02的话假如说是什么呢，是它的这两个一样啊，它的 color 不一样，假如说这个 color 是 pink 是吧。好，那么这个是02的是吧，02的啊。那么接着说我们再看03的是吧，03的这个什么呢，它两个也相同，前面两个也相同，然后是什么呢，这个 color 不一样是吧， color 假设是来一个 gold， 是这样的。好，这样的一个啊，三个 DIV 来看一下啊。好，三个 DIV 大概是这样子的是吧，三个 DIV 啊。好，那么三个 DIV 的话除了什么颜色不一样之外，其他的样式都一样，是不是这样的，样式都一样啊。那么碰到这种情况的话，我们实际上是可以怎么样，把这三条什么样式怎么样把它简化一下是吧，我们可以怎么样把相同的什么把它抽离出来吧，把相同的把它抽离出来啊，相同的抽离出来，然后的话不同的要分别写啊。相同的抽离出来的话怎么抽离呢，比如说他们每一个都有封的 size 是20是吧，然后 text indent 都是40。好，怎么抽离呢，这么抽离啊。好，我们怎么写呢，那么在这里啊，好，在这里，那么的话，比如说点 box 零一啊，然后的话，接着啊打个逗号，逗号啊，这个是主选择器里面用逗号啊，然后是点 box 零二，这么写，明白没有啊？如果说我不打逗号，我打空格，这个是什么？这是层级选择器吧？别搞混了啊，这个记得啊，这个地方是打逗号啊。好，然后是再次打个逗号。点 box03 是不是这样的。好，然后这个是什么呢，它的意思是说 box01 和 box02 和 box03 怎么样，它们的样式是这样子的是吧，是什么样的呢，就是这两个是吧，这两个复制过来是不是这样的。那么这个时候怎么样，它们三个什么同时拥有这个样式吧，
啊。那么还不同的地方是什么？它们每个都不同的地方，那么我们另外定义是吧？那么可以把这个这两条是不是可以删掉啊？那么不同的地方就这么写，是吧？不同地方就这么写啊。好，这个时候是怎么样？是不是什么简化了？简化了啊。那么我们这个地方就是使得什么呢？就是什么主选择器吧？它是不是一组啊？啊，一组选择器啊。好，一组选择器，好，这个是不是还是比较好理解的吧？啊，不是太难吧？啊，就是说我们把公共的东西提取出来，放到这个什么呢？主选择器里面啊，这个是为了什么？简化我们的样式表示吧？啊，简化这个样式表示啊。好，这是主选择器，好，好，这个还是比较好理解的啊。后面的话我们会也会用到这个主选择器啊。好，就是把公共的提取出来，然后把分啊个别的再另外写啊。好，这么写完之后，我们来看一下它什么样，它这个效果是一样的，是吧？效果是一样的啊。这样的话可以精简我们的什么呢？样式的写法啊。好，这是关于这个什么呢？这个。什么？这个主选择器啊，主选择器。好，接着我们来再来看另外一个选择器啊。好，那么我一次性的把这选择器都写在这里，只是为大家怎么样？为了大家方便什么呢？后面方便什么？复习也方便学习啊。如果一个个的学的话有点麻烦啊，把这个的一次性放到这里来，大家就方便什么呢？来做对比，来做学习啊。好，我们来再学最后一个是什么呢？关于这个伪类选择器以及什么？伪元素选择器啊，伪类选择器的话，那么就是有一个什么呢？实际上就三个啊，就三个伪类选择器，就是一个 hover 的效果啊。那么这个伪类实际上有很多种，实际上常用的就这个 hover， 大家记得这个 hover 就行了啊。伪元素的话是一个什么呢？ before 一个 after。好，我们来看一下这个是什么效果啊。好，伪类选择器的话，这个 hover 是什么效果啊？那么它一般用在什么呢？用在这个什么呢？这个链接的响应的时候啊，来看一下啊，好，再来看一下，伪啊，伪类和伪元素啊，伪元素选择器啊，这 HTML。好，伪类和伪元素选择器的话，来看一下啊。那么伪类选择器的话，一般是用在什么呢？我们的这个链接上面啊，比如说这个来一个 A 链接啊，比如说 A half 等于一个什么呢？等于一个，比如说这个是传至啊，传至的话就是 HTTP 是吧 ？HTTP 3W 点这个 IT case 的多 CN 是吧？好，这个地方呢是什么呢？这个是。啊，传至啊，传至播客是吧？好，那么接下来的话，我们来给这个链接它的样式是吧？给它的样式啊。好，那么给它什么样式呢？比如说我这个地方，我给它一个这个 A 啊 A 链接啊。好，那么的话，我们这个页面上实际上可能会有很多个 A 标签，是不是这样的？我们默认现在只写了一个啊。那么最好是怎么样呢？我给它一个类吧。给它一个类啊，比如说 class 等于什么呢？ class 等于一个 link 是吧？ class 等于一个 link， link 啊，好，这样一个类啊。接着呢，我来写这个类的样式是吧？好，点 link 啊。好，这个样式的话，我们来看一下，如果不给的话，默认是这样子的是吧？默认是这样子的啊，默认这样是吧？好，我现在给它样式的话，我怎么样把它做得漂亮点是吧？比如说 link 的话，我首先怎么样？可以把它的什么呢 ？font size 把它提高一点吧 ，font size 假如说来个30吧 ，30px 啊。好，然后的话我把它的什么呢？把它的这个下划线把它去掉吧 ，text decoration 给它来一个 none， 是不是可以去掉啊？好，去掉啊，好，刷新一下是吧？是不是就没有了是吧？啊，没有了啊。好，接着的话我想给它一个颜色啊，给它一个颜色，假如说来一个 color 啊 ，color 啊。color 假如来一个 pink 吧，是吧 ？pink 啊，或者来一个 gold 啊 ，green 吧 ，green 啊 ，green 好，来 green 的话，那么这个时候是这样子的，是吧？好，那么接下来我们来看一下，那么伪类选择器如何用到这个上面来啊？假设说我想鼠标放到它上面去的时候怎么样呢？它
它变颜色，是吧？我放上去它想变，让它变颜色或者变另外一种状态，可不可以做到呢？那么就可以用到伪类选择器啊。伪类选择器的话，它表示的是一种状态啊，什么状态？比如说我们鼠标放上去，这个状态是属于什么？属于 hover 的状态啊， hover 就是悬浮悬停的这个意思啊， hover 的状态啊。好，那么这个时候怎么做呢？这么写啊，点 link 是吧，这个是指的这个类选择器吧。好，后面一个冒号，然后写一个什么呢？ hover 啊。好，那么这个的话是它表示什么呢？表示一个状态，什么状态呢？就是鼠标放上去的时候啊，鼠标放上去的时候怎么样呢？然后再写它的样式是吧。放上去的时候的话，那么我们让它的什么呢？ color 是吧？ color 怎么样？给它来一个什么呢？ gold 啊， color 来一个 gold 是吧？然后同时的话给它来一个什么呢？啊，再来一个，来一个 font weight， 给它来一个 bold， 是不是可以啊？是不是加粗了啊？加粗啊。好，这么写完之后怎么样？那么它就是什么呢？就有这个状态了是吧。好，刷新一下是吧，我鼠标放上去是不是变了是吧，鼠放上去就变了啊。这就是什么呢？伪类选择器吧，啊，放上去就变了啊。那么如果说你想做其他的效果还有更多是吧，在于你怎么想啊。好，这是这个伪类选择器啊。那么伪类的话实际上还有好几种啊，那么常用的实际上就是这个 hover 啊，其他的大家可以看一下手册啊，那么你看完之后可能不用又忘了啊。最常用的就是这个 hover 了啊，没有其他的啊，就这个 hover 用的比较多啊。好，这是关于这个 hover 的这个用法啊。当然你还可以写其他的东西啊，比如说再来font style。封的时代来个什么呢？ Italic 是吧？那么是不是倾斜了是吧？啊，这个好像效果不好是吧？Italic。好，刷新一下是吧？那么它放上去之后怎么样？倾斜了是吧？变黄了啊，这个不好看是吧？啊，好，就是这个意思吧？就是说你鼠标放上去可以什么定义另外一个状态是吧？啊，这就是 hover 啊。好，这个是关于这个伪类啊，伪类啊。接着我们再来看一下，那么最后一个什么呢？是关于这个伪元素啊，伪元素选择器啊。伪元素选择器的话，它用在哪里呢？它用在我们的这个样式里面的，比如说解决一些样式的 bug 的时候会用到啊。好，那么伪元素是怎么做的呢？比如说再来一个 div 啊， div 加的 class 等于什么呢？这个是等于小的是 box 零一啊， box 零一。好， box 零一的话，那么这个就是关于这个啊，比方说这是。第一个 div 啊， div 啊，好，再来一个 div 啊，再等于比如说这个是 box 零二啊，比如这是第二个 div 是吧？第二个 div 啊，好，那么伪元素的它的作用是干嘛呢？它可以怎么样呢？就是用样式在这个 div 里面塞东西，什么意思呢？我们来看一下啊，比如说这个页面是什么？这是第一个 div 吧？这是第二个 div 是吧？啊。好，伪元素的话我们可以怎么样呢？通过在这个里面可以塞东西，怎么塞呢？比如说这个啊，这个 box 啊，假如说 box 一和 box 二吧，点 box 零一啊，点 box 零一，然后逗号点 box 零二啊，这个是用的是主选择器吧？啊，给它一个公共的一些样式，比如说 font size 是 font size 是十二是吧？或者是二十 px 是吧？好，这样子的啊，这是公共的样式是这样子的。好，接下来的话我们来用什么呢？伪元素选择器啊。伪元素选择器的话，比如说这个 box 零一啊， box 零一，我想在这个 box 零一的前面塞几个字啊，塞几个字呢，我可以直接在这里写，是不是可以啊？但是我可以怎么样？用样式塞进来啊。那么这个时候的话，伪元素的话用什么呢？用这个在前面塞这个字的话用什么呢？ before 啊， before。啊，可以塞字进来啊。好， before 之后然后怎么样呢？那么这个伪元素的这个选择器啊，跟一个什么呢？跟一个 content 啊， content 来配合使用。 content 就是在里面塞的东西啊， content，
content 然后怎么样呢？假如说是这里面是一个字符串啊，比如说这是这比如说是前面啊，前面的文字啊，前面的文字啊。好，这么写完之后，我们来看一下啊，来看一下是不是可以塞进来，是吧？好，前面的文字啊，好，我来刷新一下，是吧？刷新之后，那么这个地方是不是有个前面的文字啊？这几个字是不是这样子？是不是塞进来了？啊，那么同时我还可以设置一下它的颜色，是吧？比如说它的 color， 它的 color 的话是什么呢？假设是 red， 是不是这样的 ？red。好，好，我刷新一下啊，是不是这样的？好，那么你这里塞这个东西好像没什么意义，是吧？啊，一般我们可以塞什么呢？比如说塞一个点，是不是可以啊？比如说来个点，是不是可以这样的啊？啊，塞个点啊，塞个点的话，这一行是不是我没加点的？但是可以什么？加个点在前面，是不是这样的？是不是前面有个点呢？啊，大家记得这个东西怎么样？这种东西是塞进来的，这种东西怎么样？它是选不中的啊！看一下我是不是选不中这个点呢？选不中这个点啊！好，这个点我是选不中的，看到没有？我这个字是可以选中的，看到没有？塞进来的东西是什么？是选不中的，大家记得啊，选不中的啊。好，这是它的一个特性啊。好，这是塞到前面啊，塞到后面的话是怎么塞呢？就是什么 ？After 是吧？比如说点 box 零二啊，点 box 零二，然后它什么呢 ？After 是吧 ？After 的话，那么一样的什么？来个 content 是吧 ？content 啊。好 ，content 的话，假如说后面我要塞什么嘞？塞一个，塞个句号可不可以啊？好，塞个句号啊，句号的话，假如这个是塞个句号啊，啊，放个句号到后面去是吧？好，那么同时的话，我让这个什么嘞 ？color 啊 ，color， 然后也是来个 red 吧，好 ，red， 好。好，这么塞完之后，我们来看一下这个第二个这个 div 是吧？刷新一下，这个是不是多了一个句号啊？是吧？这是我通过样式塞进来的，是不是这样的？好，这个就是关于这个伪元素啊，伪元素就是这么做的啊。那么你说这个东西有什么用呢？是吧？有个用法就是说，我们可以在前面加一些符号，是不是可以用这个啊？那么更多的用处的话，我们在后面啊，什么用处呢？就是后面我们在解决这个 CSS 的一些 bug 的时候会用到这个啊。会用到这两个东西啊，那么十点我们讲到这个核模型的时候，解决 bug 的时候会用到这两个东西啊，好，就是关于这个什么呢，伪元素啊，伪类和伪元素的这个用法啊，好。